这个总统蔡英文的博士论文已经授权国家图书馆公开给大家看，也毋过政府总统卢秀莲也是最近蔡总统摕到博士学位的经过。它有点珍贵，对。蔡总统决定将伦敦大学的博士论文原稿授权公开阅览，想要到政府总统卢秀莲再度质疑摕到博士学位的经过。这3份博士论文证书是不是完全一样？有人质疑这3份证书之间就有所差错，这是第一个要质疑的。卢秀莲阁特别献出一段影片，有一名澳洲雪梨大学的女博士分享安怎摕到博士学位，强调规个过程真严格。在场的老中医博士嘛讲到家己亲自到伦敦大学申请阅览蔡总统的博士论文，煞被限制。他在伦敦 LSE 目前的版本就是被徐永泰教授抓出来是有问题的，蔡英文总统要好好思考，要不然这个会变成一个国际丑闻。如果是一个国际丑闻，你选不下去了。卢秀莲伫宣布接受喜乐岛联名推荐参选2020总统大选了后，就对民进党甲总统蔡英文不断提出种种的质疑，指出针对论文的议题一直攻击，好亲像想要展现伊参选到底的决心。